虫群已经摧毁了这个星球，曾经高贵的神族已经沦为了难民，但虫群无法摧毁他们的意志，因为所有神族的思维都被神圣的卡拉所链接，让他们在绝望中团结一致。虫群虽然数量庞大，但星灵一族每个人都拥有着强大的灵能力量和战斗技巧。一旁的哨兵开启了召唤之门，但显然虫族也早有准备。眼看着三只虫子冲了过来，狂热者奋不顾身地迎了上去，耗尽了最后的灵能终于将其挡下。后方的高阶圣堂武士肆意地将手中的闪电喷射到每一个虫子的身上，然而战场上的形势却不容乐观，数之不尽的虫子、体型庞大的雷兽都在绵绵不断地赶赴战场。眼见如此，两位高阶圣堂武士毅然启动了那不可逆转的终极技能，电光闪耀之间，强大的光明执政官降临战场，恐怖的能量在虫群中掀起死亡风暴，但下一秒可怕的雷兽就突进至身前，巨大的体型连光明执政官都得狠狠压制。执政官反手一击打的雷兽痛苦不堪，但雷兽的双爪也刺入了他的胸膛，就算陷入绝境也要拼死消灭这可怕的巨兽。恐怖的灵能喷涌而出，巨大的能量将附近的一切全都吞噬，战场上一时陷入了死寂。最后一名星灵战士独自傲立在战场之上，即便面对千军万马，他也绝不会放弃。后方的水晶塔已经构建完成，更多的神族战士已然降临战场，今天他们就要夺回自己的家园，哪怕付出生命的代价。太空中的神族战士群情激昂，无数战舰整装待发，他们已经迫不及待加入战场。但就在大主教即将下令之时，一个熟悉的声音出现在他们身后，飞雾散去，赫然是黑暗圣堂武士泽拉图，他带来了一个可怕的预言，黑暗之神埃蒙即将回归，他们必须停止出征保存力量。虽然相信这个曾经的战友，但此事已经箭在弦上，不可能因为一个虚无缥缈的预言而停止脚步。大主教一声令下，箭台上耀眼的光芒亮起，他们的目标就是要夺回自己的母星，但没想到预言来临得如此之快，神族的心灵链接卡拉早已被埃蒙污染，所有链接在卡拉上的心灵都被黑暗之神腐蚀。大主教的身体冒出诡异的红光，泽拉图赶忙上去想要帮他切断神经链接，但突然一把红色的光刃挡住了他。很显然埃蒙已经控制了阿塔尼斯的心智，被腐蚀的大主教转头就对曾经的战友发起了进攻，靠着闪现泽拉图狼狈地躲避着对方的攻击，可还是被阿塔尼斯一把抓住。恐怖的灵能攻击在泽拉图身上，仿佛谁也无法阻止黑暗之神的归来，但泽拉图还有最后的力量，虚光战刃的光芒再一次亮起，曾经的战友毫无保留地发起了冲锋。泽拉图缓缓地倒下，他用自己的生命换回了大主教的意识，链接卡拉的神经树终于被切断，黑暗之神的意识终于被驱逐出去。根据泽拉图最后的指引，大主教来到萨尔拉加沉眠之所，预言中的转机竟然和刀锋女王有关。突然一道身影破墙而入，坠落地上的是一只巨大的虫族，而虫族尸体下方的正是刀锋女王。大主教警觉地启动了驱光战刃，但眼前这个受伤的虫族女王却表示自己并非他的敌人。一个邪恶的声音响起，巨大的混合体怪物已然降临，混合体融合的心灵和虫族的力量，即便是强大的刀锋女王都被轻易碾压。凯瑞甘还来不及释放幽能就被一下刺穿，从未见过如此压倒性的力量。眼看刀锋女王要就此陨落，大主教终于决定出手，一个冲锋跳跃，空中一个完美的闪现躲过攻击，随后就将混合体怪物的尾巴斩下，紧接着一个冲锋将其刺穿，但混合体怪物强大的肉身完全不顾这点伤害，突然几根骨刺从他胸口冒出，原来是刀锋女王重新凝聚的力量。终于两人来到了萨尔拉加的沉眠之所，但他们见到的却是末日，所有沉眠的萨尔拉加都已经死去。忽然后方的水晶中放射出邪恶的能量，在那可怕的射线中，大主教感受到了邪神的威压，吸取了萨尔拉加能量的混合体肉身已经趋近于完美，谁也无法阻止黑暗之神的降临。前所未有的灾难让人类心灵和虫族紧密团结在一起，舰队们突破了时空之门去迎接那最终的决战。在时空的深处，大主教见到了这个宇宙最后一位萨尔拉加，原来正是这位萨尔拉加引导泽拉图和凯瑞甘对抗埃蒙。想要击败黑暗之神，就必须融合纯粹的精神力量和肉身力量，而现在唯一能接受这份力量的人正是凯瑞甘。传承了萨尔拉加最后精华的力量灌注入刀锋女王体内的那一刻，刀锋女王在生命层次发生了彻底蜕变，全新的萨尔拉加女神诞生，她闪耀着远超日月的光华，杀入了末日空间，无穷无尽的能量倾泻而下，恐怖的黑暗之神被永远地放逐到了虚无之间。